乡亲啊，4月初是儿童节，连面就要到咯。台北市动物园这个儿童节的当天，全国12岁以下囡仔入园拢免钱，到隔壁去坐猫空的缆车嘛免钱。另外，这个新北市政府伫个大都会公园举办儿童的活动，就是要让囡仔甲大人拢生活欢喜。囡仔足欢喜，儿童节要到啊！真侪囡仔拢想要去动物园耍，园方比较旧年优惠，儿童节迄天全国12岁以下囡仔免门票，另外了空嘛来杀好康的。为了给儿童呢，在儿童节这边呢，能够有一个快乐的假期，所以在猫空缆车这边，只要你可以持证明你是儿童的相关证件，就可以无限次的搭乘猫空缆车。4月初2到4月初5，你若是有儿童月子业，学生仔照、健保卡、坐鸟空免钱，都含儿童新乐园拢免门票。若是囡仔想要运动，北市12座运动中心，卖伫儿童节期间，儿童窟啦12岁以下囡仔收免钱的，到台北水道水园区免费入园。规款家长可以当犹太一个人免门票。有全台湾上大、台湾特色的主题娱乐区，新北市4月初1到5号会伫遮办全国上大的亲子障碍走票活动，要来向民众报名。网络可以先公开真侪关卡，到时阵会有超过100个单位，有表演、毛好食的料理，希望能互囡仔和爸爸妈妈欢喜度过一个好耍的儿童假期。